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有声小说《王牌计划》，作者卷土，由懒人听书原创为您录制。本集播音吴天，第831集。风林目光一凝，马库得手了，这家伙不愧是合金弹头历代的主角，这幻象发生器一旦被盗取，我想政府军应该很快就会采取行动，我们的压力铁定会大量的减轻。马达加斯加皱眉说道，大人，您这个推断我不敢苟同，毕竟我们现在展现出来的实力对邪教组织来说应该还是威胁最大的，而马库这个人盗取了幻象发生器以后铁定是马上逃走，压力减轻从何说起啊？方林笑了笑说道，要是你家里正门前来了一大群歹徒，你派遣了大部分人手进行抵抗，却忽然间发觉楼上放置值钱东西的保险柜被打开了，警铃大作，你会怎么想？马达加斯加立即恍然道，啊，是邪教组织的头目会觉得我们是在佯攻，目的是在掩护暗中的精英潜入进去。对，方林笑了笑说道，表面上看起来我们的行动是在明修栈道暗度陈仓，所以邪教组织就会有一种错觉，认为我们打得再凶也不过就是佯攻而已，此时铁定会疯狂地派人调集人手护住要害，并且会加紧地搜索内部，同时还要为即将到来的政府军打击做准备，我们这儿的压力就是想不减轻都难。果然没过几分钟，方林他们就明显地感觉到了压力减轻了，最明显的就是那群远程火力极其强悍的精英突击射手竟然几乎完全撤退了，剩余下来和他们缠斗的敌人虽然多吧，但多半都是那种批量生产的轻型生化剑士地形，只要注意一点不被他们的连续忽略不问给打到，那么应付起来的难度不大。趁这个时候，方林气喘吁吁拉着铁针到了后面去恢复精神力，而伤痕累累的屠夫和精英肥男两个人呢也撤了下去，让他们吞吃尸体补充体力值，毕竟此时老胡与老四两大肉盾变身之后都失掉了吸收伤害的作用，只能是靠着方林手下的两个大肉盾哼哧哼哧学雷锋做好事儿，赶紧做肉盾吧。不过这邪教组织那边完全不知道这两个肥仔加上那个妖怪跑去恢复体力值和精神力的事儿，他们只知道自己这边的人手变少了，可是面对的这群敌人还是被逼得节节败退，很显然邪教的总指挥官的心里更加坚定了一件事，那就是对面的这群人就是在佯攻，他们的目的就是要无耻地吸引己方的力量，而真正的杀招就在后面潜伏着。所以当屠夫三人组恢复完毕之后，方林他们面对的敌人已经被缩减到了只有两队了，不过方林依然在等，等待着瓦里市里面的袭击的来临，他已经通知了瓦里城当中的内应安尔了，要他尽快的给着高层施加压力，并且将这卫星云图上发现邪教组织的事情猛往上捅，你有多大的能力往上捅多高就尽量的捅，务必要让其他人没有将这件事情按下来拖延下去的机会。在得到了安尔电话那端的肯定答复以后，方宁马上下动了全力发动反攻，屠夫三人组焕然一新，一起发力冲了出来，加上老胡他们的临时爆发，这两个小队的敌人瞬间减员三分之一，接下来
5分钟之内全部团灭。因为屠夫腐烂技能的减速效果与这铁针发出的冰针减速效果叠加，所以竟然一个都没逃掉。很显然，方林明白自己这一发力很可能会引起敌人的强力的反弹，但是根据安尔的情报来说，瓦里市当中的突袭部队也即将到达了，所以方林消灭眼前这群敌人以后并没有贸然突进，而是利用自身的精神力护盾将自己一行人保护屏蔽了起来，同时后撤了几步，躲藏在了旁边的芦苇丛当中。没过多久，就听到天边传来了声化蜻蜓的巨型直升机颤动翅膀的轰鸣声，接下来自然就是防空火力压制与强行迫降的战争大片上演了。大量的政府军生化战士来了一次抢滩登陆，而那名被打回来的 BOSS 诺艾泽欧疗伤完毕之后，率领着大群应该是仓促解放出来的手下闪亮登场。基地暴露以后，邪教王博士一方毕竟还是在大环境下处于劣势，他们很显然是在拖延时间，尽可能的争取到珍贵的资料全部拆卸下来运走。当然在幻象产生器被破坏盗走之后不久，邪教王博士一方也在瓦里市内部发动了埋下来的钉子，进行了疯狂的恐怖袭击，务必是要拖住瓦里市突袭的步伐。所以这一次瓦里市内的部队也没有倾巢而出，若不是安尔疯狂地将此事上捅的话，只怕来的部队更少了。不过这也正好给了方林他们能够浑水摸鱼的机会，趁着双方一起战斗交火的时候，他们快速的行动，通过了前方那段开阔的河谷湿地。先前他们就在这儿被卡住了，前方1公里的沙滩上配置有整整7个精英突击射手，这7个精英突击射手可不像新源的射击能力那么水呀，而是可以固守阵地的缘故，无论这射程射速这威力上都有大幅度的提升。在这长近1公里的路程上被7个人齐射白白的挨打下来，只怕全盛状态的雷洛来这儿才能做得到。而且更加变态的是，这儿的水却是浅到了只没过了小腿，而这泥沙却是一脚踩上去就深深陷入，大大的影响着行动的能力。现在配置在这儿的精英突击射手已经变成了7具残破的尸体，而政府军付出的代价则是87具轻型生化剑士 A 型。这就由此可见精英特种兵和普通士兵之间的巨大差别了。当然若是让方林来指挥战斗，他铁定也是选择用轻型生化剑士 A 型来做炮灰，因为这种型号的生化战士虽然是低级别体力值不高，但是移动速度不慢，而且拥有能够将敌人击退的忽跃斩，远程攻击技能也不错。当然最可靠的还是他这廉价性，是可以进行批量生产的。走过了这片泥泞的河谷湿地之后，河流在这儿就重新变得是狭窄，徐徐地弯过了一个半月形的弧度，从那座山峦的面前拐了过去。在正对河道的地方处，方林他们的面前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山洞，山洞的周围生长着满满的大量的植被，在山洞的洞口有一层淡蓝色的薄膜，上面泛出了阵阵的水色的涟漪。根据艾默生的说法，那是一层高能磁力防护罩立场，若是要强行通过这层立场，那身体上面所携带的所有金属物体都会被吸附过去。
不过好消息则是，这层防护罩的立场正在缓慢而持续的减弱着。在那一处山洞周围已经是战火蔓延，引发了大量的火拼。政府军胜在人多，而邪教组织王博士方面呢，则是精锐，还有那个痊愈的 BOSS 艾诺泽欧在引领战斗，因此双方呢竟然打了一个势均力敌，而且还隐隐呢有着反攻之势。不过身在战局当中的每个人都清楚，这种平衡只是暂时的，一旦第二批大吨位的蜻蜓拟态直升机将重火力武器战车运进来，那基地的失守也只是时间问题了。方林他们借助旁边芦苇树丛的帮助，潜伏到了距离山洞只有不到200米的地方。因为有着高能磁力防护罩立场啊，还没消失，所以邪教方面对于洞口的防护啊，并不严密。方林的眼中光芒一闪，低声说道：“艾默生呢？”萎缩妇马上就酸溜溜地说道：“嘿，这贱人拿到了幻象发生器的核心元件，正在后面捧着流口水呢。”方林马上拎起了艾默生的衣领，向他扯过来说道：“你想不想要更加先进的科技？这个洞里面很可能有邪教王博士的实验室，进去就能拿到第一手的实验数据。”艾默生一听到，马上就双眼发亮地说道：“那当然。”方林笑了笑说道：“那么你就得分析一下这个高能磁力防护罩立场，看看是不是只对敌人身体上的金属发生作用，而没有其他危险呢？”艾默生马上背着个手，老气横秋训斥着方林说道：“你可真是个文盲，什么叫做磁力防护罩？磁力防护罩自然是只对金属有作用了。他们这里乃是用生化改造人作为主战兵种，一旦敌方的生化改造人尝试通过，体内的金属机械结构就会失灵，需要防范他们的潜入就 OK 了，再添加其他的功能，不就是脱裤子放屁了？”方林很是无言地擦了擦汗。不过若论在这科学深度方面，艾默生确实是为数不多有资格骂他为文盲的人之一。他呀也只能下令说道：“你们变身回到正常形态，将身上所有的金属物件存入进梦魇空间当中，然后冲进去再变回来。”在非战斗状态下，方林他们就可以对形态进行自由的切换，而此时邪教组织当中四处逃散的不太重要的科技人员呢也不少，不时还可以见到有邪教组织的非战斗人员穿着白大褂，似是惊恐的老鼠那样逃进了基地当中。方林他们呢让马达加斯加悄悄袭杀了几个人，换上他们的衣着之后，然后用这淤泥呢草草的伪装了一下，迅速地冲向了那个巨大的山洞洞口。他们可和那些羸弱的科技人员不同啊，若不是技能被禁的话，生化改造人形态还真看不上眼。这一冲之下，很快就到了洞口前方。但就在这个时候，响起了两声沉闷无比的重炮射击的声音，然后尖锐的呼啸的传了过来。政府军的重炮已经运达，两发高爆炸力的导轨导弹已经呼啸而来，直接射向了洞口，看样子大有要将方林他们炸一个粉身碎骨之势。眼前的炙热的炮弹拖曳着长长的尾焰飞射而至，方林的精神力探测和计时心算运算能力十分强悍，马上就根据了这炮弹射来的轨迹计算出来，自己这群人若是继续往前冲的话，那么铁定会被这两发高爆炸力的导轨导弹正面命中，被这核心的爆炸力量直接就席卷了过去。方林队伍里面虽然都是一些牛人吧，
但是估计拿个人的身体素质去硬扛三世界的高爆炸力的导轨炮弹的核心伤害力，这还是有点力不从心呢。就算是在整个梦魇世界当中，是吧，也没几个家伙敢冒着这种风险来试试的，所以他们毫不犹豫回撤，并且全部模仿老胡啊，这姿态优美以及难看之极的标准战场规避姿势扑了出去。然而预想当中的剧烈爆炸没有发出啊，这众人回头一望都有些瞠目结舌，因为那两枚高爆炸弹竟然没有爆炸，而是在那个高能磁力防护罩上给嵌住了。那两枚动能强悍的炙热炮弹看起来就像是挂在了坚韧的蜘蛛网上面的纸团一般，不停地来回地摇摆着，而偏偏就是挣脱不开那个柔韧无比的束缚，那更不要说是爆炸了。不过方林也更加注意到高能磁力防护罩立场那层蓝色呀，就变得更加的淡了，而且表面的水光也更加的是浓郁波动闪耀着，看起来显然是能量即将耗尽的标志。他与着队友此时已经是相当默契，对望一眼马上是埋头疯狂往前冲，一群人凌空直接扑了进去，轻描淡写穿透了强大到连飞射炮弹都能吸附住的高能磁力防护罩，是眼前一黑，终于是成功进入到了这一处神秘的洞窟里面。迎接方林他们的是满地散乱的机械以及整齐的阵地，然而却是没有人在这儿镇守着，这也是可以理解的。这洞内防护阵地的位置怎么看也只能是看到前方大部分的天空的，目睹着两枚高爆炸弹飞了过来，显然没人会待在原地白白送死的。方林落地以后呢，摔了个浑身疼痛，但是还是一个翻滚马上站起来，一面是埋头向前冲，一面大吼着说道，快点跑，继续跑，往深处跑。此时就算是马达加斯加也不敢怀疑他的话了，所有人立即不顾一切向前的猛冲着。刚刚向里面冲了二三十米后，整座山峦都剧烈的震荡了一下，洞壁上速速掉落下大量的石头，给人的感觉这坚实的大山都在猛烈的摇晃死，而后方此时有强烈的冲击波和炙热的火焰来袭，众人及时的潜伏扑下，感受到那股火热的气浪就从头顶上冲了过去。听着那恐怖的气浪，若是鬼哭神嚎冲击进入到了山洞的深处，趴在地上的老胡呸了一口嘴里的沙子骂道，那高能磁力防护罩他妈太没用了吧，居然就撑了这十来秒。方林伏在了旁边的地上，同样也喘息了一口气说道，不是的，是重炮的第二轮轰击又来了，这一次他们攻击的应该是洞口上方，他们的目的就是要砸塌洞口来堵住敌军的退路，在他们的眼中无疑诺埃泽欧已经是很有分量的战利品了，所以打算先解决了他，再瓮中捉鳖来料理这个基地。当塌方渐渐的平静下来以后，方林他们就开始观察周围的环境。这儿是一个宽敞而干燥的巨大的洞窟，高宽都至少40米，洞壁上没有经过任何的装饰，洞底呢是经过刻意的平坦化整修处理的，在洞底镶嵌有一条长长的轨道，这种轨道并不是火车道那种常规意义上的双轨，而是每隔2米就会在洞底镶嵌上光亮镜子一样的金属，
这种金属宽五米，长十米，周围点缀着一排小灯，表面呢十分光滑，边缘甚至薄到了以毫米为单位计算的程度，是专门供给给磁悬浮大吨位运输车通行的。欲知后事如何，欢迎您继续收听下一集。